那你说，怎么样他才会喜欢上我呢？他不喜欢你啊。哎，喜欢，可就算是喜欢，他也只是像喜欢一个哥哥一样的喜欢我。你说怎么样他才能够像喜欢一个男人一样的喜欢我呢？这个我也不懂啊，我也不知道。你这人就是这样，问你什么都不知道。哎，到那儿喝口茶歇会儿。下头是什么呀？英雄救美。哎，南仓，我有主意了，你帮我英雄救美。英雄救美？对呀、啊。二，哎，把地扫干净以后啊，院子看好了，我出去办点事儿，马上回来啊。哎，好嘞。哎，我这精神吗？精神。大伙快点啊！哎，柱子，那，子牙，去什么？这样他就认不出你来了。这样咱妈就不认识我了。当然认不出来了，我都认不出你来，知道吗？哎，可是咱们这样是不是有点过分呢？过分吗？但是让他喜欢我，没其他办法，就这样吧。哎，说好了，待会儿你去打劫他，我冲出来救他。你一见到我，你撒腿就跑。哎，等等，跑之前让我打你一顿的。打我干什么呀？我当然要打你啊！你抢劫啊！我是英雄。这样的话，他就会爱上我，还不会认出我，一举两得。嗯？糟了，糟了！你姐去买干粮去了，你去迎迎她。爹，你也太偏心了，每回这体力活都让我干，那轻快的活老让我姐干。爹不疼你吗？一点都不疼。这小没良心的，快去吧。着急，待会儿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待会儿冲出去的时候，千万别说话，一说话他就听出来了啊。这样行吗？行，得听我的吧。他每天这个时候都从这儿经过，去那儿买干粮。要不想想别的办法吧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。去。干什么？过来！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别来人了！救命啊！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救命啊！过来！你别过来！你别过来！别来人了！救命啊！救命！住手！大妈，不用怕，有我在的。他耍流氓的！哇！还敢吗？我。不打了，起来！姐，怎么了？快告诉我耍流氓！王满仓，满仓！哎，怎么会是他呢？大妈，臭流氓，臭流氓，臭流氓！啥也别说了，
乔迁之喜，请吧。大妈啊，我当你铁嘴叔家喝两口啊。走吧，走。晚饭你和小妈吃吧。啊。对了，大妈。还有啊，上好的寂寞老酒。哎呀。哎呀，年轻人的事儿，走。你听我说，听我解释。大妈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让满仓这么干的。对不起，是我想英雄救美，我想让你喜欢上我，但我太笨了，没想到我把戏给演砸了。但是大妈，我真的喜欢你啊。天佑，其实我的心思跟你是一样的。啊，你说什么？你的意思是，你也喜欢我？其实你用不着这么麻烦，只要找一个媒人到我们家来提亲就是。嗯，大妈，嫁给我。天佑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你快起来！男人求婚都是这样的。大妈，答应我，嫁给我好吗？小妹儿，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想帮天佑。你怎么了，小妹儿？你怎么了？王满泽。我姐什么都有，我究竟哪儿比她差？你不比你姐差，你这太厉害了。我，我姐姐什么都有，可我什么都没有。别难过了。那这样，我送你一个东西。啊，满仓，你跑这儿来干嘛？我拿个项链。拿着，出去。王满仓，你不是要给我个好东西吗？东西呢？是。
本来是送给你姐姐的，你姐姐不要，那就送给你吧。什么破烂玩意儿啊！我姐不要你就送给我。有总比没强，拿着吧。说的倒也是，有总比没有强，要吧。行，别不高兴了，我请你吃包子去，青岛大包。那回去我就让我娘差媒人过来，你也要跟你爹先说好。你放心吧。哎，干什么呀？这么多人看见，会笑话的。谁敢笑话我？你马上就是我的人了。我亲了又怎么样？等着我啊！小妹，德发大哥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真好看。刚刚我去找你，你没在家，我特意在这儿等你。啊，你找我有事吗？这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。什么呀？这是口红，外国女人都用这个。这是我托朋友从法国捎来的，你别看这么小，很贵的。你看看，喜不喜欢这个颜色？喜欢。我来帮你擦。不用了吧。喜欢就好，送给你。谢谢你啊，德发大哥。我喜欢你，嫁给我好吗？你别这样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老妹儿，我真的喜欢你。我自打一见到你就喜欢你，嫁给我吧。我会带你离开碧山园，我一定会成为青岛最有钱的人，也会成为青岛最有钱的女主人。嫁给我好吗？我已经答应天佑哥了，对不起啊，德发哥。哦，这个我不要了，还给你。满仓呢？我刚跟他吃完包子，他说他要去海边走走。姐，生日快乐！你今天真漂亮。以后等姐有时间啊，也给你做一件啊。赶紧回家吧，别在这坐着了。满仓，你怎么一个人跑到这儿来了？啊，没事，我就有些心里边憋闷的时候，我就喜欢到海边坐坐。
过来看看大海，心里边就舒服多了。对不起啊，满仓。我知道，你打小就对我好，你的心思我也知道。可我喜欢天佑，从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，我就喜欢上他了。我知道。满仓，你觉得我跟天佑能行吗？行，肯定行。就只有天佑才能配得上你。你真的觉得大妈合适你啊？怎么了，妈？您不喜欢大妈啊？没有，没有。是看着这孩子长大的，那就是说，你不是一直拿她当妹妹来的吗？我以前是把她当妹妹，可今天突然觉得不是了。我今天突然就喜欢上她了。我知道这个，满仓也喜欢大妈。你看你和满仓那么亲，别因为一个姑娘弄得你们俩不合是吧？您说满仓也喜欢大妈？啊，怎么可能呢？他刚才还帮我追大妈呢。不行，我得去问问他。哎，你这么去问他，他能跟你说吗？这样哈，你去把他叫来，娘问他啊。哎，在那儿停一下就行。满仓，你在这儿呢，我有事儿问你。天佑，我先问你一件事儿。你先问。你真的喜欢大妈？我当然喜欢大妈了。你不会也喜欢大妈吧？刚才我央求我娘差媒人，她说你也喜欢大妈，你喜欢吗？我喜欢。我是说，我喜欢你跟他在一块儿，我喜欢大妹当我嫂子，只有你才能配得上她，真的。你赶快让婶子去给你拆媒人吧，要拆晚了的话，不是他就让别人抢跑了。你吓死我了，满仓，走，跟我回家告诉我娘，你不喜欢大妹，走。您问吧，婶子。哎，啊，我在路上给你买了点那桃酥。那放桌上吧。啊，天佑啊，你先出去，娘跟满仓好好说。你有什么事还背着我说呢？哎呀，你出去吧。啊，出去吧。娘，行，就一会儿。看你这孩子，每次来看婶子都带东西。哎，我说应该的吧。坐吧。哎呀，满仓啊，我今天让天佑叫你过来啊，是想问你件事儿。
你能如实的回答我吗？啊，满仓，你是不是喜欢大妈啊？不，我顺子看出来了，你就是喜欢大妈，对不对？不是，我大妈这人挺好的。你看，这人挺好的，就证明你喜欢他呀。你这婶子也不能白叫。这样，明天婶子就差人呢，替你去给你江大叔提个亲啊。替谁呀？这孩子，大妈啊。那行，那不行。天佑喜欢大妈，你不知道啊。哎呀，行了，他是一时糊涂。他根本没想明白他喜欢谁，你那样，你看你又觉得他好，你就把大妈娶了，这样的天佑的念想不就断了吗？不是，天佑喜欢大妈，大妈也喜欢天佑，这我都看见了。再说我哪配得上大妈？哎，满仓啊，就算婶子求你了，行不？这不是求的事儿，婶子，天佑真喜欢大妈，大妈也真喜欢天佑。你不知道啊，就是在这喜欢的时候不能在一起吧，这心里边有时候跟挖了挖了的那样的，可难受了。你就成全他们俩呗。你看，你都说了你喜欢大妈，不让你跟大妈在一块，这心里挖了挖了多疼啊，对吧？婶子这么多年都没求过你啥，你就答应婶子吧。不是婶子，天佑喜欢大妈，以后这成了亲，我得叫大妈叫嫂子。不是满仓，那婶子得怎么求你？婶子给你跪下，来跪下来。哎，你别，婶子，你这不是求的事儿，我走了啊。这又是为什么呢？你都听见了。心比天还大，他要的是另外一种日子，你给不了他。你还是把他当妹妹吧，你把他娶来家，那你根本养不了他呀。娘，您知道吗？我听您说这些，我特别难受。我知道您都是为我好，可我就是喜欢他，我就是要娶他，没有他我根本活不了。大妈从小吃那么多苦，她想过好日子很正常。我娶她以后，我一定认真工作，我一定能给她她想要的生活。娘，你就成全我吧，我真的喜欢她。拆媒人吧，啊？我这个媒人呐，也就是个名分儿。这个过年的猪头啊，白赚的。再说了，这两个孩子啊，早就好上了。我啊，就过来问一下，傻子大哥，你说他们俩的婚事儿啥时候办呢？哎，这么着，我看呐，既然他们两个都已经挑明了，这事儿啊，早办早好。大王婶啊，谢谢你啊，这个事儿啊，我想和天佑他娘说。哦，对，大王婶啊，
谢谢了。哎，林父，林父啊，好好，慢走啊。哎，呀，满仓啊，是吧？怎么不进屋啊？我这刚才听见有人，我就，哎，赶快进屋，我还有事儿跟你说呢。满仓啊，现在的日子过得比以前强，以后再来啊，用不着买东西。哎，没事，就是尝尝挺好吃的。昨天才给婶子也拿去两包。啊，哎，来，哎，满仓啊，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儿啊？没有。叔，叔，你说是不是因为我又傻又笨，所以这世上就没人看得上我？满仓啊，这有些东西没得到啊，那只是因为不适合你。没得到，它不一定是坏事儿，说不定啊，还有更好的等着你呢。真的？真的。那我信你的，叔。天佑他娘在吗？谁呀？啊，在呢，进来吧。哟，他娘，是大哥啊！哎，快进来，进来，来坐坐坐。哎，我给你倒水。哎，天佑他娘，你这是？嗨，天佑啊，想让我把这儿的活给辞了，这不正收拾东西呢吗？啊，坐吧。哎，来，你喝水。哎。哎呀，大哥，你是难得来一趟啊！啊，这洋人的家，不是咱来的。啊，天佑他娘，没人去过了。啊，天佑他娘。你喜欢大妈吗？您愿意这门婚事？您看您这话说的，我要是不喜欢大妈，不想这门婚事成，我干嘛要拆媒人呢？天佑他娘啊，您就别骗我了，这谁家的闺女谁知道？我这闺女的毛病啊，我自己清楚，可他喜欢天佑是真的，俩孩子好也是真的。对不住啊，这亲事我想答应了。大哥，我差媒人去提亲，不就巴望着您能答应吗？可我怕这闺女将来会给您添麻烦。可是没办法，谁让我是他爹呢？你说，把他说给别人家吧，我就更不放心。嫁给天佑呢，或许天佑能拢住他。嗯。天佑他娘，这闺女啊，以后我就托付给您了。哎哎，大哥，你别这样。要是您不怕闺女嫁到我们家受苦啊？这媳妇儿我也认定了。哎，这些旧衣裳我就不带了。哎，小妹，你要是有喜欢的，你就拿去穿吧啊。反正天佑说了，等我嫁过去以后啊，他就给我做新的，而且还要到洋人的裁缝店去做呢。这洋人做的衣裳就是比咱中国人做的好看。要依我看呀，我真想去俾斯曼街的那个教堂里成亲，就跟那洋人似的，头上还戴一个白纱，多好看呀！可惜爹还有天佑死活都不答应。不过想想也是啊，你说这么喜庆的日子穿个白纱，是挺不吉利的哈。哎，小妹儿，你今天怎么了？平时跟个喜鹊似的叽叽喳喳的，
今天怎么都不吭声了啊？我心烦。等你嫁人了，家里就剩我和爹了，天佑哥也变成我姐夫了，以后我连个说心里话的人都没有了。你笑什么呀？我笑啊，我看你年纪也不小了，要不这样，我嫁天佑，你嫁满仓得了。哎，嫁满仓，长得跟个芋头似的，站在门口都能变形。你都咒我，都不中了，嫁满仓，谁嫁满仓？谁嫁满仓？你们俩闹什么呢？不嫁，爹，还不起？爹，爹，小妹啊，嗯，到外面去喂喂鸡和鸭子，待会儿出摊还得用呢。为什么叫我干呀？家里有活都叫我干。你姐明天就出嫁了，难道让你姐去干？快去！去吧。大妈，都收拾好了？好什么好啊！你看，天佑拿了那么大一个箱子，这连一半都填不满。大妈啊，爹有几句话想跟你说说。啊。爹，您坐。大妈啊，你娘死得早，这个家一半靠你操持着，这些年辛苦你了。爹，咱都是一家人，说这些干嘛呀？你长大了，能找天佑这样的好女婿，爹替你高兴啊。可是，爹替你担心呐。爹，您担心什么呀？你这个妈儿啊，打小心就大，过这样的穷日子，心里啊一百个不情愿。可是大妈儿啊，人得知道知足，知道守本分的道理。你能嫁给天佑，这是你的福分，你可得珍惜啊。爹，您说您当初干嘛要干这行呀？您说干什么不比变戏法强啊？爹的事儿啊，就不用你管了，爹喜欢这一行。爹，以后我不让您再干这行了。您说您这么一大把年纪了，还要让人家把你当小丑耍？等我嫁过去以后，等天佑有钱了，我就让他给咱们盖一座像弗里希家那样的大房子，到时候我把您跟小妹都接过去。不许你提这个。别说天佑现在刚刚创业，没什么钱，就是真的有钱了，那也是人家挣的，跟咱没关系。爹喜欢变戏法，没觉得变戏法丢人。嫁出去的闺女，泼出去的水，你嫁过去了，就是陈家的媳妇，以后家里的事儿啊，你就别再管了。你要守妇道，好好操持家，孝敬你婆婆，当一个好儿媳妇。非分的事啊，一句也不许你跟天佑提，听见了吧？我知道了。爹，那个人来了。谁呀？就是那个芋头。请吧。哎，大妈要嫁人了，我过来给她添添香。满仓，你也是的，为她还花钱呢。大妈就要嫁过去了，我以后不得叫嫂子了吗？不应该的吗？你说的也是。那行，你们俩说会儿话，我跟小妈收拾收拾，该出摊了。哎，小妈。走，哎，走吧。真不好意思，老早之前就说要给你买一套首饰的，直到现在才有钱给你买。不行不行，
这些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没事，你就收下吧。你就以后好好过日子，也不用羡慕别人了，自己好好过。不行，真的不行。为什么不行啊？满仓，其实我想要的不是这些首饰，我想要的是那样的生活。你说我嫁给天佑之后我能得到吗？肯定能。其实你长得吧，你长得也不比你姐差，是吧？你放心，早晚有一天你能嫁出去。你说什么呢？什么叫我早晚能嫁出去啊？王满藏，我嫁不嫁得出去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好歹也是个掌柜的，没有必要非这打算吧。我笨，我得多练练。天佑那边正闹洞房呢。嗯。你不羡慕？羡慕。一个人一个命。哎，满仓，你以后有没有什么打算？没什么打算。那怎么能没打算呢？那你总得知道你这辈子你想要什么，想得到什么吗？没想那么多。你想我一开始那还要饭呢，现在能过上这样的日子，我就觉得挺高兴的，我也挺知足的。知足真好，我就特别羡慕佩服你这点儿。哎，我可不行啊，我想要的太多了，我
我想要钱，好多好多钱。我想要地位，我想要大房子，想要汽车，想要美女。你说咱们这世界这么大，好东西那么多，这一辈子我都觉得太短了，都不够。那你留些事儿下辈子再干呗。哎，跟你说正事儿，这天佑刚成亲，你就让他歇几天呗，有什么事儿你让我去干呗。你啊，你收钱行吗？行啊，你这别的事干不了，你跑腿的事我还干不了。那行吧，明天你去乡下收钱去吧，几十里路的啊，路上小心点。哎，有多少人能称兄道弟，还会有谁忍受你的